哟，红包我是要仔，各位，我们泰坦系列终于开到第5支了。我们陆续总共开了泰坦音响人、泰坦电视人、泰坦监控人以及泰坦时钟人，终于万众瞩目最后一盒，时钟宇宙的另外一位登场了。这位就是我们的泰坦电钻人，不知道是不是因为他们2位泰坦都是同一个宇宙的，然后也是差不多时期设计的，所以我目前单看这样外观，我觉得它的结构应该也会非常稳。那以防有人问，现在这边声明一下，这一次开箱的并不是官方的乐高。如果目前的各位是比较喜欢看官方的乐高的话，我的播放清单里面有，包括一些官方乐高的古董收藏以及高单价收藏都有。那目前马桶人这一系列就是用来吸引同好用的，而且目前官方乐高也没有这样子的设计，所以个人是觉得目前每一盒都有惊艳到我，以及他们还会有一些他们自己限定的开模零件，虽然每一盒都大概只有1-2颗而已，但总会因为那2颗让整个设计更加的稳固，那也可以让这些泰坦系列做出更多的变化。这次的泰坦电钻人，我们可以看一下它的包装，整个就是橘橘的一个外观啊，跟我们开箱那个小只的有点不太一样，小只的就是整只金嘛。另外我们可以看到它整个齿轮的结构，比较可惜啦，它虽然底盘看起来有齿轮，但是上面应该也是整张贴纸。但重点是它的头部非常的完美，就是整颗电钻的头啦。而且我们可以看到它整只角色的4肢都是那种胖胖的感觉，偏向那种小钢弹，个人觉得反而有点可爱。然后另外可以看一下这一只一样有附上3只人偶，那这3只人偶跟泰坦时钟人一样，我们看得懂的那种，看起来应该都是跟电钻人有关的。那手上都还有拿的给息，不错我觉得它的设计是一台比一台进步而且你们说泰坦时钟人不是最强的，后面还有什么3重泰坦人？真的假的啊？这东西还不是最强的，控制时间还不厉害吗？没有关系，我慢慢追到后面。看来马桶人宇宙应该是被各种作者玩到各式各样了。那各位如果对这系列有兴趣的话，也不要吝啬帮我订阅一下。另外各位上次叫我买的一些东西，放心，我都已经买了。还有什么想看的？如果我还没有买到的话，也可以透过 FB 提醒我一下。那我们就准备最后一盒泰坦人开箱吧。来吧，泰坦电钻人。1包、2包、3包、4包、5包、6包、7包，一张贴纸，还有这个老样子，整张的说明书。各位，以上就是这泰坦电钻人的所有零件。首先，先来组装人偶的部分，然后这个人偶也太多贴纸了吧！1、2、3、4、5、6、7、8、9，有没有搞错啊？各位，贴纸已经快被我们全部贴完了，只剩下这一张而已。这不就齿轮那一张吗？那就先来拼人偶吧。这是第一位电钻人，小只的，手上拿着一个奇怪的夹子。2号电钻人，然后出现了一个很大的问题，你有没有看到他的头的那个电钻的零件有裂掉吗？对，就是我圈起来这个地方。哇，好严重的瑕疵。3号电钻人，他手上拿的是鼓棒吗？好的，我们总算是把这3只奇怪的小电钻人给拼完了。那现在的时间是11点54分，我们就来看一下我的泰坦电钻人究竟会花多少时间吧。Go！完成了我们的第一面，然后不是啊，完全没有牵手的感觉啊，第一面就这样，第一面就长这样而已。第二面的话，头部还有一些东西要拼，然后还有它的4肢嘛。那现在的时间是12点50分，大概花了快1个小时啦。那现在小累，但我还可以继续了，那我就把它拼完吧。终于完成了，这只好壮观哦！然后还有那个手可以这样甩，飞美与行名啊！然后看一下时间，现在时间是1点，已经快要2点了。那我们就来介绍它吧。完成了我们的最后一只泰坦人，这一只就是我们的泰坦电钻人。目前还没有观众传给我其他这种大只的泰坦人，所以目前战内泰坦电钻就是最后一集了。
除非你们再继续传给我。那光大小这样比较起来，竟然差不多哎。当然啦，泰坦时钟人还是大一点，因为毕竟它后面有这个超大的时钟嘛。那不得不说，这2只时钟宇宙的泰坦人，我都给予非常非常高的评价，尤其是整只的结构稳定度。我们可以看一下泰坦电钻人，它的一些关节零件全部都是球轴，而且是这种大型的。那整个这样子随便摆。怎么摆怎么稳，这稳定度根本就不是前几支可以比的。而且这次我觉得有个很厉害的地方，是它会把一些关节的地方用盔甲把它给遮起来。原本它这边掀开是一个灰色的球轴嘛，那它这边就是用一小片零件把它遮住。那其实我在刚看包装的时候，其实我以为它是那种手脚都短短的那种小胖橘，结果完全没有。它实际组起来之后，它的四肢是修长的，整体是好看的。它其实这只有点像那种小型肌肉战士的感觉，它的手臂关节部分都很粗，其中一只手臂是连接的电钻，然后这个电钻是它的一个主要攻击方式，可以直接像我们这样子白只马桶人，直接把它给钻烂，没有问题。等一下一样会有个短剧，各位可以看到最后。那另外一边呢，它是跟原作一样做了一个锁链手臂。那这个手臂它是可以用来伸缩用的，因为这只泰坦电钻它主要是对地很强，尤其是它的手臂是电钻，头部是电钻，看起来对陆地上的马桶人很有用，但是天上的就是用这个锁链，这个算是补习它的短板啊。但是也是仅限于中距离，要是真的飞超级高，像那种马桶博士直接飞到一个超远的地方，我相信他应该还是没有办法对付啦。那真的要特别讲一下，他除了脚部的关节部分处理得很好，手臂也是。我们可以看一下他连接肩膀的这个地方，他一样有做一个修饰，放一个圆形的钻在这里，然后我们直接连到背后。它有做喷射背包，那这个喷射背包它是可以取下来的。取下来之后，我们可以看到它一样有个小型的电钻，然后后面也有一个类似喷射引擎的东西。再来我们可以看一下它胸口的核心，这个核心我觉得就比时钟人处理的还好了，一样可以把它取下来。虽然它正面就是一张非常大的贴纸，但是至少它有装一个齿轮的零件。在上面脖子的部分，脖子的部分真的很厉害。哥如果刚刚还有印象的话，我第一面其实拼很久，而且看起来没有什么进展。其实它是把很多脖子的细节给做得太细了，所以导致于它的步骤很复杂。它脖子里面，它有把它中间镂空的部分一样用小型的夹子零件把它给补起来。再是头部的零件。这应该是整个泰坦电钻人它的精髓了，最还原的地方。整个头看起来虽然只有这个大电钻而已，但它其实后面的部分算做得很细节了。重点是它这个钻头是会转的，我觉得非常强。然后我们也可以让它跟这个小型的泰坦电钻人比较一下。那其实个人也蛮期待之后这种大型的拼装版可以出一个像这种金色的版本，我觉得应该会好看很多。哇，怎么办？我的评价好像真的有点太高了。我知道好像每次都在夸他们但设计是真的不差啦。那要说差的地方吗？也有啦，就是他附的那3只真的有点莫名。虽然我前面说过，自从十周人开始之后，他每一次附的人你比较看得懂他在干嘛了。但是就像我前面提到的，首先是他给的零件品质不太好，就是一拼上去就裂掉了。那再来就是本身服装跟原作也不是到这么符合。那在方上比较强的这一支落差就更明显了。好了，差不多到我们的短剧时间了。这次泰坦电钻人初登场是在马桶人十周宇宙里面的第9集，强烈推荐。如果要看乐高还原版，要先看过原版的，才会比较知道里面的梗在讲什么。那我们就马上进入我们的乐高短剧时间吧 ，Action！好了，短剧结束，不知道各位看得过不过瘾？那我也很高兴一路陪伴各位到现在，总算把主要的这几支泰坦系列全部都做完了。那如果各位未来对这系列还有兴趣的话，不要忘记 follow 我 IG 香松酷贴图，欢迎加入我会员哦。那今天就这边，那我是小宅，我们下次见。那再靠你们多多推我几支啦。那么，拜拜。
感谢一下弟弟人。以及地先生好哦，加入会员。